你现在收听收看的是美国之音在11月25号现场直播的时事大家谈节目，我是宁欣。听众观众朋友，最近多年来，中国医疗费用不断的升高，医疗保险的覆盖面却不断的缩小，使很多的中国民众，尤其是农村人口面临生不起病的巨大困扰，也使看病难、看病贵成为民众口中的新三座大山之一。那么中国医疗制度的根本缺陷在哪里？对中国的经济和社会稳定带来了什么影响？中国政府应该如何解决这个问题？今天的时事大家谈，我们就来讨论这些问题。我们现场邀请到的嘉宾是美国尼克松中心的中国项目主任唐安竹先生。唐安竹先生的英文名字是 Andrew Thompson， 他在节目中讲的是英文，您听到的是同声传译的声音。在节目进行当中，欢迎各位听众和观众拨打美国之音的免费长途电话参加我们今天的节目。您可以发表您自己对于中国医疗保健制度的看法，也可以介绍您自己的亲身经历和体验。下面就是参加我们节目讨论的具体方法。拨打美国之音免费电话的方式，请您先拨10810，或者拨10871，再拨866-837-5161。在这儿也提醒您，除了透过短波和卫星电视，您现在可以登录美国之音的中文网站，以现场视频的方式来收看我们的节目，并浏览其他的即时报道和音像资料。我们的网址是 www.voachinese.com。好，欢迎您来参加我们今天的节目，唐安竹先生。请您先来跟我们的听众和观众介绍一下，您认为中国这个看病难、看病贵的问题，这个严重程度是什么？现在在中国有关医疗体制的情况非常的严重，中国政府一直想要进行他们的医疗体制改革，想要把价钱降低，然后把这个保险的覆盖率增大，但是挑战非常多，其中一个挑战就是政府的投资太少，大概只有 GDP 的1%，这样子实在太少了。但是很多的学者认为应该要达到4%， GDP 的4%。还有中国政府大概每个人身上花的医疗保健费只有$7，美国一个人是一年有$7000，所以中国政府真的应该要多投入一些资金，人们才可以花少一点钱。我们知道中国在当初取消这个比较普遍的广泛的公费医疗制度之后呢，没有就是替代一个，就是说用一个比较广泛的其他的医疗制度来替代过去的制度。那么当初的理由呢是说中国的这个经济实力不够，可是我们知道中国过去几十年来发展到今天已经具有相当的经济实力。那么您认为就是说刚才您提到政府的这个在这个医疗制度方面这个投资很少，您认为这个投资那么少的这个主要障碍是什么呢？最大的问题，其中一个问题就是中国在50年代、60年代、70年代的医疗体制是非常全面的，资金很充足，而且也满足人民的需要。但是79年之后，医疗制度就开始私营化，但是并没有足够的这个监管方式，结果就是医院还有诊所私营化，然后开始自己做生意，而没有受到政府的监管，这就带来了很多混乱的情况。那么现在的问题就是要怎么修复这个情况，其中一个方法就是投入更多的资金来改善监管的情况。所以现在他们面临的这个中国政府面临的挑战之一就是这些政府他们虽然拥有这些医院，但是却没有去监管这些医院，带来了这种冲突的情况。而这些医院他们要自己去寻找资金，他们的人员的这个付费也要自己付。
我们知道中国最近公布的一个报告指出呢，就是在中国的大城市或者城市地区，那么66%的这个所谓下岗工人或者失业人口都没有任何的社会保障，包括医疗保险。那么再加上农村的这个巨大的没有医疗保险的人口，我们可以想象中国这个医疗制度的缺口是相当的大。那么我想问一下，您认为这个缺口对于中国的经济和中国的这个社会稳定产生了什么影响呢？The lack of access to healthcare is 看病太不方便，这是一个最大的问题，在整个经济当中也带来很多影响。其中一个就是没有医保的人就只好多存一点钱，未雨绸缪，就是在生病的时候才有钱可以用。他们必须要自费来付医疗的费用，因为政府帮他们付的部分非常少。所以结果就是中国人民要存很多钱。那么政府想要改善国内经济，第一个方法就是刺激国内的消费，但是人们如果为了要未雨绸缪，为了要存钱，那么消费就没有办法提高，这是其中一个很大的问题。那么另外在乡村地区，如果生病的问题太严重，家庭也很容易没有办法脱贫，他们没有办法把存的钱花出去，只能存下来做医疗的费用。还有他们在整个乡村的钱也很多都花在医疗费用之上，所以没有足够的社保，没有足够的医疗保险，这种情况将会继续下去，在乡村要脱贫还是会非常困难。您刚才讲到这个医疗保险的重要性，尤其是很多家庭你认为陷入贫困是因为他们没有购买医疗保险。那么在中国这个医疗保险制度也不是很健全的情况下，好像很多的民众即使他们能够支付医疗保险的这个费用，他们也不是特别的愿意去购买医疗保险，因为他们似乎对这个保险制度也存在很大的信任的问题。您认为呢？我认为在中国的整个体制就是缺乏信心，这样的情况就造成这个体制非常难监管，还有缺乏独立的这个监管体制，不论是政府来监管或者是一般的组织监管。比如在美国的 HMO 这样的保险，在病人受医治的时候，他们自己可以决定需要有什么样子的医疗救治方式，需要什么样的付费方式。这样子的权力制衡可以确保病人他们得到足够的服务，价钱合理。如果这些内部就是医院和保险公司之间的关系，就可以解决很多医疗制度的问题，不论是叫做社会公益，也可以达到病人的信心，同时也让医院和医生更加的公平。我们知道，除了这个医疗费用的这个昂贵之外呢，那么中国老百姓还有一个很大的抱怨，就是这个医疗质量的这个下降。那么您认为中国的这个医疗质量不能得到保证，是不是跟中国比如说医疗体制、比如说医院这样的单位超负荷运转有很大的关系？您怎么看？要衡量医疗的品质是很主观的，很难决定一个人的医疗照顾品质好不好。在中国的体制，在很多地方还是很难做到监管的，这就是问题。其中一个问题就是政府